这是公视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各位观众朋友，早早，欢迎收看5月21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陈雅纯。新闻头起先来看到，昨新总统赖清德宣誓就职。针对着两岸的关系，赖总统是强调，咱袂落软，嘛袂误弯，毋望会当维持现状。而且伊的态度就有大空硬啊，讲伊是无讲对话，直接讲中国。这是头一位伫咧就职典礼表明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无属于对方的总统。台湾现在站在这里，我立志壮大国家。正式就职中华民国第16任总统，赖清德在总统府头前，以打造民主、和平、繁荣的新台湾为主题，发表就职演说，宣誓会以人民利益、甲国家优先的工作推动政策法案，应对国会新局。台湾时隔16年后，再次出现3党不过半的立法院，政党在竞争之外，也应该有合作的信念，国家才能踏出稳健的步伐。立法院的议事运作应该遵守程序正义。各界关注两化内容的部分，赖清德强调4个坚持，以袂骄傲、袂委屈的态度维持现状，表达希望重新启动观光、学术交流，诉求和平共赢。如果国家领导人以人民福祉为最高考量，那么台海和平、互利互惠、共存共荣，应该是彼此共同的目标。我希望中国正视中华民国存在的事实，尊重台湾人民的选择，拿出诚意，和台湾民选合法的政府，在对等尊严的原则下，以对话取代对抗，交流取代围堵，进行合作。赖清德伫主权的论述是大空的，引用宪法，强调两岸互不隶属，而且嘛无讲对话或者是北京当局是直接称呼中国。有主权才有国家。根据中华民国宪法，中华民国主权属于国民全体，有中华民国国籍者为中华民国国民。由此可见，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赖清德表示，台湾会持续为区域和平稳定贡献，甲民主世界徛伫共一个阵线。因为国际方面会拍拼发展 AI、半导体、军工、安控甲通讯的5大产业，而且辅助中小企业。面对眼前的挑战，总统赖清德把责任接起来，航向台湾的新时代。记者综合报道。昨总统赖清德和副总统萧美琴正式上任，在就职典礼，拢总有73个访问团，687位外宾来咧参加。其中，伫咧典礼当中，嘛当看到咱空军基地的实力，也有各国对咱的祝福，咱做伙来回顾。于事已至成，向全国人民宣誓。历史欢迎院长柯总理的感谢之下，总统赖清德甲副总统萧美琴宣誓就职。赖清德为立法院长韩国瑜手中接落中华民国之印，用电子印正式就任，佮上边下任的总统蔡英文做最后顺利。我们再一次的谢谢小英总统。蔡总统坐轿车正式回别总统府下任当政官先交接。赖清德甲萧美琴也接受外宾祝福。这摆有73个访团，687人外宾参加，包括 AIT 主席罗森伯格等5人的跨党派代表团。罗森伯格也甲萧美琴亲切的小览，前美国国务卿庞佩奥也前来祝福。美国第70任国务卿庞佩奥。日本管理团李华坤会长国务贵司特别甲赖清德热情的小览。前首相魏松安倍昭惠也来台致意，安倍晋三的弟仔蒋经元安心情绪也特别向赖清德分享唱歌还是安倍晋三的手表。
放礼炮21响3秒起发，国军联合家己队甲礼炮连向赖总统甲各国祝贺贵宾致敬。由中职团旗球星陈奕迅家中乡顶人领袖国歌，红底戏由青旅克直升机吊挂大八国旗通过总统府前的顶面。大雁队形编队通过大会上空。赖总统就职演说了后 ，F-16 IDF 幻象2000用任何国教企业由北向南飞过总统府头前的顶面。最后大合唱团节，赖清德小美琴台顶唱歌出发，也跳舞融入音乐中。空军的副小组也以大雁队形冲场，放蓝白红三色向李彩烟为庆祝大会做出圆满的结束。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看昨日就职典礼，伫咧文化艺术的表演嘛是真精彩，包含着咱头一届伫咧就职典礼唱台语甲客语的班子，当然嘛有经典流行歌甲传统戏曲的表演，展现咱台湾多元融合的文化。台语和客语的 rap 头一届登上总统、副总统就职典礼的表演舞台，互现场的气氛变甲真活泼。伫拜一的典礼当中，唔但通听到无共的语言，嘛通看到无共族群的传统戏曲，有客家戏、京剧、也有歌戏。第一段演出以祈求吉庆欢喜台湾做主题，各入台湾戏曲学院、台湾特技团，一个九天民俗技艺团做伙演出，伴奏军声下凡来祝福台湾、保卫台湾，也希望花莲大地当的中建事工一切顺利。类似台湾庙会的顶头的感觉，嘿，所以阮是最主要就是爱保护台湾这个土地，啊，互传统文化发扬光大。接续落去，也阁有九天民俗技艺团队整个，高甲讲落去，现场的气氛是闹得滚滚哦。九天民俗技艺团表示，伫总统、副总统的就职典礼有遮尔侪外国来宾来参与，伊嘛希望会当透过歌声和表演，互因体会到台湾庙会的顶头文化和艺术的生命力。因为520是咱新的总统的就职典礼，虽然讲那新的这爱来斗热闹，所以咱九天的政歌就是热闹上好的代表，所以阮用经典的古曲啊，希望讲。借由咱的政歌，会当做这新的总统就任的时阵，会当帮他打响胜利的第一天安尼。最后，台湾特技团也合力做伙完成高难度的贴倒汉，伊嘛希望台湾会当团结共心，继续赢往高峰。现场侪艺文表演精彩个好看，也互严肃的就职典礼充满活力。记者卢尚如、郑俊由台北报道。因那昨日是宣誓就职的典礼结束了后，昨暗是伫咧台南的福尔摩沙游艇酒店来举行国宴。总统赖清德感谢各国的元首甲外宾为台湾带来坚定的友谊甲力量。这国宴办正霸道，8出菜拢结合全台湾22个县市的食材，展现出咱台湾食食的特色。我念嘛念生死。台南国宴的开场表演是金吉华王谢明友唱《恋恋台湾》，正副总统就职国宴今年第一遍刷到台南，伫福摩沙游艇酒店举行。总统赖清德伫咧致辞时阵，感谢500多位友邦的元首、贵宾加各国使节代表参加伊家副总统萧美琴的就职。你们所捎来的不仅仅是祝福。你们还带给台湾人民坚定的友谊，也带给台湾社会力量，非常感激你们。国宴第一遍伫台南进行，赖清德讲，外宾因坐高铁由北向南，看到车窗外的景色变化，了解到台湾的文化多元加景观多元的特色。这遍520国宴开要甲上百道，总共8道主菜，用22个县市的食材。佮搭配台南在地东山咖啡加珍珠泥茶，也个冰淇淋等甜点，让大家享受台湾料理的魅力。我们选择台南举办台湾的国宴，除了刚好台南建成400年之外，我们也要展现市政府在未来台湾的建设上，能够达到均衡台湾的目标。
让处处都可以安居，人人都可以乐业。为我加油！为我加油！严哥伫咧国营会场附近，台南市议会国民党团约过60位民众夜排抗议，要求赖清德随停止燃煤发电，和核能经济基载电力。因也阁批评民进党持立加抓的非核政策，和台湾政治可怕的停电黑暗恐怖期，抗议伫30分钟了和平结束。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受到风面的影响，较高会落青光雨，咱做回来看分图。今仔日各地拢有可能会落阵雨，也是雷公雨，尤其西半部地区、宜兰县、基隆北海岸、新北的山区甲平湖地区，较高会落大雨。气象署早起嘛有针对平湖地区发布大雨的特报，提醒大家出门要下记日早雨伞，注意天气的变化。伫咧气温的方面，各地低温拢是24度、25度，日时也高温有称到28度到30度。加上这水汽有较重，所以就会感觉较热较热。因为这波黄酸雨方面的影响，各地拢会较高落大雨，嘛挺好趁这个机会，期待来补充咱水库的水量。因为这波黄酸雨可能就要等到拜六，水汽才会明显变少，变好天。日时的好天气，气象署表示，因为黄酸雨面渐渐划进台湾顶面，为28日暗开始，各地会有局部阵雨，也是雷状雨的几率。虽然毋是一直咧落雨，也毋过下晡随小范围激的天气，像有瞬间大雨顶，而且这款无稳定的天气会继续摆过。这种环境下发生的对流，它是比较容易带来瞬间大雨，那甚至有些雷击或强阵风的形态。所以，当对流通过的时候，要留意在户外活动可能要注意安全。因为最近有几啊个水库的有效调出了食力，若阁无落雨，可能会爆发欠水危机。根据经济部水利署上新的水情监测，保证全台水库调出率上低是北河水库只有16.3%，咱们水库、南化水库调出率拢无到3成，金门水库甲宝山水库是无到5成。这个礼拜开始，我们预期应该会有一波比较明显的这个梅雨。那应该可以替各个水库带来一些降雨。气象署表示，这波黄酸雨面要到拜六才会减弱，也毋过有望有局部雷雨发生，要到礼拜日风面管理才会转做过到了后雷顺雨的天气形态。所以提醒民众，这礼拜外出的时阵，要记得早雨区，搁随时注意天气的变化。记者综合报道。伫咧云林大溪有真侪咧饲蛤蟆的比仔，因为最近天气无稳定，所以真侪蛤蟆隆重死亡，收成敢若剩2-3成。云林县府已经启动灾损的通报机制，初步估计超过300公顷有传出灾损。农民甲蛤蟆壳拼做伙，准备要提去杀。这款蛤蟆壳拢是拄采收蛤蟆作业的时景出来的。最近云林大溪乡有真侪饲蛤蟆的农民讲，受到前一阵仔大水雨影响，蛤蟆采收率敢若剩2-3成。有的人无2成咧，死了了咧。咱这才好剩2成呢，足可怜的。目前像伊这块咧，底头剩头都3成啦，10了剩老3点尔啦，安尼啦。阮这一架通正常公头伫28000斤到3万斤左右，上正常的对啊，还头是2-3万斤啦。像这掠起啊，无超过8000斤啦。有农民表示，进前落大雨造成环境变化，蛤蟆着病大量死亡。勇士地附近的排水系统，佮因为工程或者是当年塌掉咧，致使池仔无法度顺利换水，被困伫池仔内底摊开。希望相关单位会当赶紧来处理。被转移落来煞水沟啊水，拢无法当流，无法当通水灌水，致使阮要死也有一大原因。咱这应该爱政府爱一个机制咱每一年变啊头一变雨落来，阮叶就开始都死。我们县府最近收到的速报有将近300公顷的文蛤有死亡的状况，所以我们今天收到台七公所的公文之后，将启动3方会勘。云林县府农业处表示，大溪乡放饲的蛤蟆面积差不多1700公顷，即卖已经启动灾损溯报机制，请受损的农民赶紧向公所通报，若有到天然灾害救助标准，会加速认定的作业，减少农民的损失。记者综合报道。今日还有啥物大代志？带大家做回来读早报，先来看联合报。
根据统计，去年第4季国民平均买厝的贷款达到970万5千块，创下历史新高，比前一档较加85万2千块，显示厝价有悬正悬的问题。过来是《中国时报》，去年有一个澳洲来的查甫学生小黎伫咧台湾读册，敢若食到鸟鼠药啊中毒，伊的查某朋友嫌疑中贷。即马警方嘛表示，伫咧小黎中毒进前，这个查某人的前翁嘛敢若是食到鸟鼠药啊中毒死亡。不过迄当阵是无经过上严的火化，检警即马嘛已经查扣骨头夫要来对查死因。落尾是《自由时报》。赖清德总统就职，警政署调查局、廉政署甲海巡署等等政治系统的首长全部拢换人。其中，伫前一阵仔逼出含角头老大做伙食饭的台北市政府警察局长张英兴升起来做警政署长，因那原底警政署长黄明昭是接任国安局的副局长。继续来关心，张总统交接了后，下晡就是行政院长的交接典礼。行政院长倒应台致辞的时，话声讲会加强打击诈骗，希望立法院会当量早通过相关的法案，嘛强调政府会搁拍拼提供稳定的供电，嘛会来发展绿能，袂放弃卖用核能的目标。交接应信。副总统萧美琴亲身感谢新的行政院长杜永泰为陈建仁手里摕到国印，正式上任。陈院长不只是卸任院长，也是我副总统的前辈。你的正直、良善、诚恳、温暖，将永远是我的人生标杆。萧美琴感谢陈建仁在国家关键的时刻愿意付出，过去年外以来推动几项福国利民的政策。重要的任务已经完成，杜永泰嘛定出上任的目标。第一要紧是抓诈骗、恢复家园，而且会甲国会审议来沟通。我们尽快让立法院通过这个打诈释法，想骗的不敢骗，已经骗的会被抓，骗到手的没得花。我们会持续稳定安全的供电，我们会继续发展绿能，但是我们追求的非核家园永远是我们不可放弃的目标。总统赖清德在就职演说，嘛提出民生5大保证，包括推动产业升级，积极打击乌金、抢、毒、甲诈骗。现在针对供电稳定，会推动第2届能源转型，发展多元绿能、甲智慧电网。另外，嘛要打造符合人本的交通环境，要脱离行人地价的臭名，嘛发出只要政府要伫哩，劳保绝对袂倒。大家关心劳保财务，我要再次强调，只要政府在，劳保绝对不会倒。台湾已经申请加入 CPTPP， 我们会积极争取加入区域经济整合，跟世界民主国家签订双边投资保障协定。赖清德嘛讲到会成立体育运动发展部，推动全民运动，而且承诺未来会继续推动18岁公民权，共同实践国家的愿景，让台湾争做民主世界 MVP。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来看立法院，顶礼拜5因为国会改革的法案在原街相拍，国民党的立委陈金辉，佮有提告民进党的立委郑嘉宾性骚扰甲故意伤害，这项引起争议的国会改革法案，今仔日要个继续审。早起立法院3党团已经到场要来继续相答。因那总统赖清德昨是呼吁国会少数爱服从多数，不过多数嘛得爱尊重少数。我们要好好的照顾好自己，让大家为我担心。身躯下户由国民党立委陈建辉控诉予民进党立委蒋嘉宾暴力性骚扰，因为17日立法院调研发生严重冲突，蒋嘉宾某陈建辉上卡上国际媒体，伫真侪女性面台陪伴，陈建辉29北院提告蒋嘉宾性骚扰甲故意伤害，批评民进党口中的兵权是靠军头某制造的。给所有还想使用暴力的民进党的人一个警告：国会不是靠挥拳头，不是靠武力的地方，是要讲道理，是要数人头。用暴力打人，我们一定告。乐见司法完整调查，以厘清事实，平息争议。立法院2要继续审国会改革法案，总统赖清德5日就职演讲讲，立法院少数服从多数，多数尊重少数。不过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批评民进党袂记哩少数服从多数。党团总调鲍坤奇表示，是不是会当编号审查，就看赖总统的决定。我们希望在明天
朝野携手共同来通过，而不是拳脚相向。民进党再次用暴力来渲染我们的国会。国会是不是搁发生冲突？民进党团总调郭建明、法律款院长韩国瑜重新协商逐条讨论。你好不容易能够有幸当到立法院长，你可以把整个国家毁掉吗？只要是你讲一句话，1秒钟休息协商。希望民主进步党不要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等到拿到行政权的时候，就希望国会只是一个橡皮图章。不过，真侪的公民团体已经招议要主持立法院抗议拿白秘密作业。对这代志，王国昌表示尊重，强调所有法案讨论公开透明，会务实推动国会改革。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赖清德、副总统萧美琴昨日的就职典礼结束了后，就甲日本的代表团做伙食中昼，展现咱台日友好的情谊。赖清德接见美国的特使团的时阵，嘛望咱台美的关系会当继续提升。不过，针对着就职典礼的演说当中，赖清德针对两岸有牵连的讲法，中国是吊脚断地，批评赖清德就是要独立，要来惹事。高铁抗就职典礼都结束，总统赖清德、副总统萧美琴随即甲日本庆贺团、立法机关困难会同在食午餐展现台日好交情。日本だけがこうやって昼食会をしていただきます。心から感謝いたします。日本官方长官林芳正也伫20例行记者会对赖萧就任表达祝福，佮表示台日是日本真重要的伙伴甲朋友，毋忘强化台日的合作甲交流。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发声明祝福，强调台美会继续联手追求共同利益甲价值，佮毋忘甲赖总统同齐维护台海和平稳定。赖清德也接见美国总统拜登指派特使团，毋忘台美的伙伴关系会当更较有进展。我们期盼未来美国行政部门和国会也能够在台美坚实的互信基础上，继续支持双边安全、经贸以及科技等领域的各项合作。The United States and Taiwan share a deep and abiding interest in maintaining peace and stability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 and we welcome your commitment to maintaining the cross-strait status quo. 不过赖清德就职演说中，无讲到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佮明确表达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互相不隶属，和中国国台办批评赖清德释放谋道者事，破坏台海和平稳定的危险信号，展现台独工作者的本性，强调中国绝对袂容忍。中国对台湾的威胁的确就是越来越大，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其实我觉得赖清德他的这个回应也是非常的坚定啊，就是说非常坚定的去捍卫主权、捍卫民主政治。反应是一定会反应的，但是不会马上就有什么太激进。既然立法院有一些可以沟通的伙伴，我觉得他本来就没有打算要跟赖清德跟他的政府沟通。学者高斌雄认为，美国前总统蔡英文过去对两岸的论述保留弹性，赖清德明显更较强硬。有期未来，赖政府甲中国有缘无度开启对话管道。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国际刑事法院 ICC 的检察官21涉嫌战争罪甲违反人道罪，要求要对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甲哈马斯的领袖辛瓦来发出逮捕令。不过，因为以色列不是 ICC 的成员，若是签发这逮捕令，主要也是上等的意义，袂随去逮捕纳坦雅胡。国际刑事法院首席检察官卡林汉根据伊手头顶的证据，合理认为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甲国防部长格朗特对至少自2023年10月初8开始，在巴勒斯坦境内犯的国际罪行有刑事责任。Starvation of civilians as a method of warfare, willfully causing great suffering, serious injury to body or health. Merely an attempt to deny Israel the basic right of self-defense. And I assure you of one thing, this attempt will utterly fail. 伊也认为，哈马斯领袖辛瓦甲其他的武装团体在去年10月初7发动的攻击，同款有刑事责任。Killing of Israeli civilians and attacks, the taking of hostages. لأنه شاهدنا في مناطق أخرى من العالم يكون هناك إسراع في اتخاذ القرار، ولكن فيما يتعلق لدينا هنا في فلسطين المحتلة يكون الأمر مختلف تماما. 以色列不是国际刑事法院 ICC 的成员国，所以就算 ICC 签署逮捕令，纳坦雅胡等人也未被逮捕。
ICC 的做法是象征意义较大，而且侵犯现伫加沙战争中的孤立性。哈马斯早就予西方国家认定是恐怖组织，领导人辛瓦加戴夫听讲是藏伫咧加沙。但是这个领导人哈尼亚是以卡达做基地，不过行踪也真稳密。卡达甲以色列同款，拢唔是 ICC 的成员国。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再来看伊朗的总统莱西19去参加水排启用典礼，飞艇坐直升机煞失事载落去，有可能是天气歹造成的。飞行机顶9个人，包括总统莱西甲外交部长在内，全部罹难。天气真恶，各大澎湖头强风落雪，伊朗的红新月会搜救人员不时甲地面人员联络汇报搜救状况。伊朗总统莱西伫当地19出席一场水排启用典礼了后，坐直升机想要飞艇的时阵，技术当地天气伤歹，山区蒙烟大雾造成直升机失机。伫同年期，俄罗斯这个国家连续到3天用无人机做搜救了后，则用热源感应器伫伊朗的东亚拜塞然省的超发地区侦测到直升机，也毋过当时已经侦测袂到任何人个活的状况。了找到直升机乘客遗体，当局就宣布机顶9个人，包括总统莱西、外交部长，还有随行人员全部拢罹难了。سرانجام بامداد امروز گروه‌های امدادی مردمی و هلال احمر با استفاده از پهپادهای ایرانی ردیاب بالگرد سانحه دیده را کشف کردند. در این سانحه هوایی آقای رئیسی رئیس جمهور و همراهان او از جمله آقای امیر عبداللهیان وزیر خارجه، آیت الله آل هاشم امام جمعه تبریز، آقای رحمتی استاندار آذربایجان شرقی و همچنین سرتیم حفاظت رئیس جمهور و خلبانان و کادر پرواز بالگرد به شهادت رسیدند. 伊朗国盐电视台嘛公布涉及的现场，因看到机翼插入山坡，其他的机身是严重烧去，飞行机的机体是散到世界拢是。63岁莱西伫2021年当选伊朗总统，上台了后下令紧速度执法，造成伊朗的妇女艾米尼因为涉嫌违反服装的规定，互拘留死亡。莱西阁用强硬的方式镇压反政府的示威潮，推动各世界大国的核谈判。嘛，伫2023年3月，甲沙烏地阿拉伯签协議，互過去一直是敵對的兩國恢復外交關係。Raisi was in the judiciary, most importantly and infamously in 1988 he was part of a 2 to 4% death panel that sent more than 3,000 political prisoners, if not more, to their death. 根據伊朗憲法規定，在萊西過身也是喪失能力之下，會讓第一副總統穆赫貝爾接任總統，嘛必須要在未來50天以內舉行總統選舉。外國媒體分析，萊西離任了後，對伊朗國內政勢未有什麼影響，因為伊朗國內實權依然是最高領導人哈米尼在掌握。國際新聞台是同編譯。以哈戰爭引起美國嘅後援反對以色列嘅示威，總統拜登去摩爾豪斯學院嘅畢業典禮演講嘅時，對學生調攻擊面槍，頭屈過唔面對拜登，用這款方式來抗議拜登對以哈戰爭嘅態度。毋是面凹嘟嘟，就是頭咧咧，目睭磕磕，啊若無就是骹只對當佇台頂演講的美國總統拜登，連大卡普啊聲嘛哩哩落落。拜登伫19出席喬治亞州摩爾豪斯學院的畢業典禮，有畢業生徛徛念軍頭舞，閣佇畢業衫的外口披巴勒斯坦國旗，無聲表達停火訴求。抗議學生無打斷典禮進行，拜登是選擇正面回應，伊講抗議的聲音攏有聽到。This is one of the hardest, most complicated problems in the world. There's nothing easy about it. I know it angers and frustrates many of you, including my family. But most of all, I know it breaks your heart, breaks mine as well. 加沙的戰火引起全美國校園的抗議。喬治亞州是今年大選關鍵決戰州。演講這天是拜登到目前為止，甲示威學生囡仔上較直接的回應。民調顯示，拜登甲川普的競爭真激烈。必要學生認為，拜登的演講內容有政治色彩。It is my stance as a Morehouse man, nay, as a human being, to call for an immediate and permanent ceasefire in the Gaza Strip. Hear the people of this world sing the song of righteous justice. 聽到學生囡仔致辭，拜登嘛敢來當拍撲啊！根據法新社報道，川普因為驗屍封口費案件的刑事審查，大部分的時間攏愛踮佇紐約出庭，所以伊想要利用家己有限的時間拍選戰。伊對有真大政治勢力的全國部長協會發表90分鐘的演講。
伊阁表示，拜登是美国历史上上介害的总统，也暗示拜登拢乌白讲话。You have to march into the voting booth and you have to tell crooked Joe Biden, Joe, you're doing a horrible job. You're a horrible president. Like The Apprentice, Joe, you're fired. Get out of here. 拜登除了伫关键变数的乔治亚州警告民众讲，川普已经精神错乱，对美国民主构成威胁。佮批评伊讲，川普毋是一个好的失败者，毋过伊就是一个失败者。公司新闻沈乐培编译。中国的广西礼拜熊熊落大水雨，有的地区积水积到1公尺悬，真侪车路是拢已经淹甲变水路，嘛有袂少民众受困。另外，伫咧印尼东部的火山，顶礼拜六又搁喷发，这火山附搁呛甲4000公尺悬，附近7个砖头的民众赶紧撤离。远远望去，广西南宁市的街路规个拢予水淹去，真侪台车浸水拢歹去，民众只好用手刹车，看起来真狼狽。广西礼拜熊熊落破纪录的大雨，部分地区积水1公尺深，街路学校拢予正路的水淹去，救援人员各船来救人。其中有1名95岁的老人，因为之前做过心脏手术，目前呢又出现了这个心脏不适的情况，急需转移。这个行动不方便的老人，到尾位2楼顺利甲救落来。啊，不过有一寡地下车库的积水颠倒灌入的车路，爱车浸水的民众心真痛。气象当局警告，未来3天广东、广西、珠江流域部分地区也是会出现强降雨，河川的水位会阁涨悬，呼吁民众做好防灾准备。镜头往来看印尼，伫东部哈马赫拉岛的伊布火山拜六搁再喷发，火山附近呛4公尺悬。地上镜头看到火山口一直出现真大的火，阁有球仔色的死呐，画面伫暗暝看起来真恐怖。甲日时啊，阁会当清楚看到火山的山坪盖一片真高的土。Dia api menyala, naik besar-besar baru dia punya api itu terpancar di gunung tuh, terpancar api. Terus ada suara gemuruh ya? Ada suara gemuruh. 有关单位紧急下令4号连等7个村的民众撤离，佮建议7公里内的人员全部疏散。印尼有127座活火山，最近火山活动正接，当局伫10日已经把伊布火山的警戒级别升悬到最高第4级。公司新闻张慧敏编译。今仔日国际有啥物要紧代，带大家做回来看世界。先来看美国、日本、菲律宾3国的领袖4月举行高峰会，宣布要启动菲律宾陆送经济走廊的计划。外界认为是要来反制北京的一带一路。今仔日伫咧菲律宾举办的印太商业论坛，因要继续来讨论陆送经济走廊的基础建设是要安怎合作。再来看网站维基解密，2010年有逼出50万份，包括美国军事甲外交的机密档案。创办人亚桑杰去予美国指控违反间谍法等等18项罪名来通缉。不过英国的法院即马是裁定讲，美国提出的引渡经济不足，所以亚桑杰会当继续来上诉。落尾是伫咧太平洋属于法国的岛屿新卡里多尼亚发生动乱，已经有6个人死亡，数百个人受伤。法国派出1000个军警去加强维护治安，不过当地机场即嘛是无法度运作。澳洲和纽西兰嘛无法度派无人机去撤离侨胞。镜头转来看国内，今仔日是总统赖清德就职了后的头一场立法院的议会，要继续来审理国会职权修正的草案。早起9点，立法院3党团又搁开始相答。国民党立法院党团伫咧早起5点半时阵，就伫议场头前集结，要甲民众党团合作来甲议场的大门守护条。早起7点，议场开门了后，就站伫咧主席台，9点开始开会。立法院有关是拢乱草草条页，拢有做飘语甲旗仔做伙来画口号，目前条页是拢抑个完未煞。因为立法院会伫咧17处理这国民党团甲民众党团所提出来的国会职权修正法案有别冲突，真侪立委拢吊伤送病院。今仔日立法院议会会继续来审理相关的法案，咁会又搁爆发严重的冲突，是大家拢咧关注。
过来看到近期金控公司的调查，民众对景气的看法是拢真无乐观。有6成的民众认为通膨超过2%，人力银行就讲有超过5成的民众希望政府会当来改善薪水价的问题。台湾在5日控这一天迎接新政府上任，真济民众对新内阁名单有无共款的愿望。房价当然是太高啊，至少不要再涨就好了。我本身是居服员，所以我希望说可以，我们居服员的福利可以比较好一点，因为很久没有调薪水了。针对5日控大政府新人新政，都经济银行调查指出，有超过4成民众答出新任劳动甲教育部长，不过有机会应甲劳动部长对谈。有2成8民众希望改善家庭照顾支持系统，互民众应兼顾头路甲家庭；有2成7个民众希望改善中高龄就业问题。不过超过半数相信要改善的问题是加薪的幅度约未到通膨。过去对2023年的平均薪资已经来到了4.5万，年增幅高达2.6，虽然是到2.6，但是同期的通膨呢却是到2.5，所以两相跟相减，你会发现实质的薪资并没有增加多少，几乎只等于0成长。移民除了对新政局有新的愿望，也有金控公司针对5月做国民经济信心调查，发现民众对景气展望乐观指数下降，不过在消费甲买厝的意愿拢提悬。有将近半数的民众预计今年经济成长率在3%以上，也有高达6成7的民众认为通膨会超过2%。元旦的时候就有基本工资的调涨，好，所以对很多厂商来讲，好，它的人事成本就会增加。在4月份开始涨电价，那因为我们不管是生产还是消费都要用到电。好，所以它所产生的影响也是非常全面性的，会让我们一般的民众就感受到这个物价还是有持续上涨的压力。专家分析，受国际商品价小较长幅，油价转来，若无重大国际经济变动，国内物价无排除下半年会较落。记者综合报道。英丰化学公司专门咧做大动的车，因为检验报告造假等等的问题，进前伫咧月初时阵，护士药署下令停业。英丰的产品市占率有到7成，若是停业，恐惊这手术也是洗药剂的人要用的大动的拢会欠货。所以卫福部长甲相关的药厂开会，协调药厂扩大生产，嘛要规划用进口来补货。护理师将生理实验水挂伫血药透析机台，准备替病人洗药剂。也毋过说传出国内点滴需药大欠货，有洗药剂诊所医师表示，逐个月爱向药厂买大约800袋的生理实验水，目前库存量只有够使用到后礼拜一，烦恼万一救袂到货，恐惊危及病人安全。点滴不一定要打，因为它那可能只是一个营养输液而已，但是这个是要救命的，洗肾是要救命活命的，所以你不洗就会死人，所以不行。因为国内需药大厂永丰化学公司，因为检验报告做假定因素，今年5月初，护士署下令停业。伊个烦恼市占率7成，永丰一旦停业，恐惊造成大病院手术西药剂设定爱使用的需药，包括生理实验水、葡萄糖药、灭菌蒸馏水等会员停止。卫福部健保署事务所20下昼特别甲相关药厂召开会议，除了协调药厂扩大产量生产，也规划专案进口补助用量。食药署在上个礼拜就已经盘出来，那请还有在做这个，就有在做这个点滴的药厂呢，能够请他们帮我们把产能给拉出来。好，那一方面增加产能，二方面可能会用专案进口的方式，再把一部分的量给补起来。卫福部强调，已经协调其他药厂紧急生产补助看旁，永丰也有一批库存，会调查敢是会当使用，也希望各医疗医所唔通囤货。另外，外界关心的健保药品介绍，今年葡萄糖药已经有起价，生理实验水介绍今年无调整，也无接到药厂提出起介绍申请。记者综合报道。在地消息来看，昨伫咧新北市三峡有轿车拒绝警方的拿闸，佮驶车要弄警察，结果去互警方开枪弹车入掉，车顶的驾驶双脚拢吊穿送病院。另外，伫咧泸州嘛有通缉犯拒绝临检，去互警方开枪射掉车顶了后，顺利掠到。趴下！拉出来！趴下！出来！警察大声喊声，嫌犯者乖乖啊避避。时间是20日5点。警方伫新北市蘆洲区查一台可疑的车，不过这台白色的轿车不但是歪停，也佫让警察的奥多拜了逃走。警车伫咧后壁立，看这台白色的轿车拢无想要停的意思，先对天顶开枪，
结果对车的倒边后链开2枪，才掠到这个45岁县长的通缉犯。经查范闲涉嫌毒品等6条通缉，并查获毒品海洛因、针筒及空气枪等证物，全案依通缉及妨碍公务等罪嫌移送新北地检署侦办。20案第3劫也发生警察伫咧立嫌疑犯，警方发现一台 BMW 轿车挂假车牌，叫伊停落伊外停。虽然连续开10枪，掩故意外被嫌犯逃走，无看的人。下车！下车！掩过17街败，50分钟了，警方伫咧英国高大学路找到停伫抗地顶头的这台轿车，22岁姓范的嫌犯双脚拢着枪，想要叫伊的朋友来解救。你先不要动，我直接把你抱起来。警方叫救护车甲伊送去病院治疗，伤势并无大碍，无性命危险。嫌犯几工前才因为用假车牌，被依照伪造文书罪移送侦办，车也被吊扣。这嘛，警方是依照妨碍公务、伪造文书、公共危险等罪移送法办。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女中顶礼拜举办毕业旅行，所有学生伫咧面册指控讲，记互领队甲伊讲话性骚扰。学校答应会召开性平会扩大调查。旅行社嘛强调讲，袂阁含即个领队合作，因嘛会失礼，而且阁要捐5万块互学校做性平基金。学生照常伫校园摒扫，台中女中5月15去垦丁毕业旅行，3天的旅程所传出有旅行社领队涉嫌伫车顶言语性骚扰，有学生不满伫面册答文引起讨论。校方5月20日起出面证实，而且启动校案通报，也对旅行社提出申诉。本校予以严厉的谴责，同时也要求厂商要道歉。那本校会依照性骚扰防治法来向厂商提出申诉。台中女中高256班大约600个同学，顶礼拜去南部毕业旅行。校方表示，涉嫌言语性骚扰的是一个姓谢的领队。事发迄当阵，学生无随反应，电导是事后透过网络伫线顶回评。迄当阵车顶的导师当咧无用点人数，所以无发现异常。后手会扩大调查其他的班级敢有类似的情形。旅行社5月20日有关正常开门营业。负责人来到学校鞠躬回失咧，强调姓谢的领队是讲算笑讲过头，目前是特约领队，未来袂阁再录用。这个领团人员公司会永不录用，这班的领队会退给同学。再来的话，我们愿提供5万元对于学校性平的发展基金，供学校来使用。旅行社成立31档，替台中女中办活动已经有6档的时间。细正的领队是有4档的经历。旅行社强调会付5万块，当作是台中女中性平基金，而且落实公司的性平教育。校方后手会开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来查内情，而且针对相关的班级辅导关怀。记者综合报道。咱的镜头换来看高雄，高雄有民众骑奥多摆，干那用一只手咧吹油门，另外一只手是抱一个无戴安全帽的囡仔伫头前。警方看到这款的行为，嘛讲要来甲因开罚单，要处罚这款危险的行为。对画面当中会当看到奥多摆徛伫咧高雄市三道二路，两个大人拢有戴安全帽啊。毋过详细甲看，头前骑车的人手里还佫抱一个无戴安全帽的囡仔，敢若用另外一只手来咧骑车吹油门，真危险。不赞成，真的是很危险。你临时有个紧急状况要刹车，小孩子可能抱不稳就摔倒了。其实我们想开车，有时候停车位也真的很难，所以我们有生活上的困难。我没有车子让他坐，我一定会给他戴帽子。对，然后就是尽量就是短程，我们不要骑太远。有家长表示，虽然卖骑奥多摆来载囡仔，不过会尽量卖骑上远，而且会附戴安全帽啊。嘛有民众认为家长可能是无车，也是找无车位，才会骑奥多摆来载囡仔，爱提醒家长替因做好防护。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31条5项。机车负载人员或物品未依规定者，处新台币300元以上600元以下罚款；未依规定戴安全帽者，处新台币500元罚款。警方表示，这个案件也未接到通报，不过调监视画面会当发现到，确实有民众一只手骑奥多摆，一只手抱无戴安全帽的囡仔，违规一台奥多摆载3个人的状况，会开单来告发。社会局嘛表示，对画面当中会当看到骑车的行为实在真危险，不过无法度判断囡仔敢有受到不当对待，会过来了解详细。记者综合报道。
同款伫咧高雄，这是左营的翠花路，这的车辆是真多，因为台积电就要来这设厂。市府去年10月开始就伫这咧做道路混块工程，最近煞是发生80外件车祸，互地方是真不满。干部局表示，这按算工程明年6月就会完工，这段时间因会阁协调交通警察甲义交来协助指挥。画面上翠华路的机车道边仔有放塑胶笋，停车格有汽车，有机车为着要超车，甲隔壁车挖足近的，常常一台机车无注意就弄到头前的车。翠华路最近发生真侪车祸，为去年9月这个路段施工以来，到达发生82件车祸，50来人受伤。民众表示讲，即马施工是压缩机车道的空间，时常甲汽车进车道，嘛因为道路矮，近摆若有车祸拢会塌掉的，甚至人行道。干那设一边，对过路人无友善。徛到迄个较我这个围里旁边的怕迄徛到对不对？啊，你拢会个两个刷入去迄个快车道，啊，快车道车很多。翠华路个施工，伊双边围开的时阵，伊爱顾虑到行人。佮含机车主的安全。左营翠华路施工的路段全长有1.35公里，便若拄着上下班的时间，常塞车。附近阁有细运主场馆，加上未来台积电设场，车辆会愈来愈多。市府开两一挂，针对翠华路为民潭路到细运大道路段施工，按算拓宽到40米，未来会有3条快车道甲1条慢车道。机车预计在今年8月底前会拆除工程为底。后续东侧的人行道工程将采局部施工，以减少交通冲击，并维持翠华路6线的通行。全部的工程将力拼在明年6月底前完成。工务局表示讲，目前进行西边的拓宽，沿路的围里会量早伫8月拆除，后续东边的工程要拼明年6月底完工。针对交通的乱象，现场会有警察指挥，加强标记的指引，提醒驾驶道路的变化。记者钟义辉、邱兆勇高雄报道。高雄美岛渔港的海华公龙有囡仔去遐佚佗时阵，去互物件擦着伤，怀疑是一款有毒的海体。高雄市海药局有派人去检查，这2天是拢无发现到这款有毒的海体形状。专家提醒讲，若是去互海体擦着，应该爱赶紧用盐水来冲过降低毒性，而且嘛爱赶紧去送病院。放伫头港洋中有幼幼触角的那些生物出现伫高雄美岛渔港海华公路。礼拜2过头了后，民众带囡仔到海边耍水，陆续出现风顶上的情况。上华向家长讨救，家长高去水中的生物了后，发现亲像有毒的那边生物水体。捞垃圾的工作人员拿他的网子起来给我看，确实他的网子里面好几只水母，好几只蓝色的水母，陆陆续续就有看到1-2个小朋友真的有痛到有上岸，在那边弄他的手跟脚，有那个蓝色的东西靠在他们的手，然后之后手就很痛。看到民众讲，迄天至少有2个囡仔受伤，赶紧伫面切下棍发文，提醒民众注意。市府海洋局表示，为相片初步判断是生物水体无毋对，也毋过敢是哪边生物水体，也爱请专家鉴定19、20。连续2日派人去现场巡视打捞，也毋过无发现水体形状，会继续关注。都白色的居多。量会很多吗？没有，就1-2只啊。如果不是在水里面，它大部分如果说已经被送到岸边，然后晒过太阳，或者是已经干掉过其他，它的那个生物性的毒素就会消失啊。专家讲，生物水体是一种大样性水面漂流的水体，为热带甲亚热带的海域拢可能出现。研判是水流也是风的飘送，才互水体出现伫海边。虽然本身有毒，也毋过伫日头拍也是用咧拍之下，生命来检查，毒性也会检查。医生建议，互水体加伤也是接触了后出现红肿，会当用海水、盐水浸泡来降低并发症。有休克等严重镜头，爱随送医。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庆祝台南建成400周年，北林市文教基金会有发动假批行动来办艺术展览，邀请到国内外侪大师以明信片做主题，用因无同款的手路呈现出因对台南的祝福。即阵当伫咧台湾文学馆甲台南美术馆社来咧展出。
1624年，世界行入台南，到打移控技术，望台南走向世界，这是总统赖清德的寄望。但这北天官束缚是彩绘大师潘岳雄的作品，顶悬这无共花草的明信片，大家有偌久无写批啊？这届白灵市文教基金会参台湾艺术思想协会，以寄批行动办艺术展，无论是用文字、图画，也是做曲的形式，拢是各界人士对台南深深的祝福。真侪人坦白讲，也无讲真正有真实的了解，这届的活动会当互咱更较深的对台湾有一个更较正确、更较好的理解。过去在庙寺内面当足侪物件的文字会倒边来倒边去，所以知识的堆叠吼，甲相关的物件拢甲这个工课有关系吼。对海外寄来明信片顶头长的邮便印仔有时间参空间的记号，嘛见证历史。展览中由文学、美术、音乐甲工艺等大师用不同的表现手路，写精批祝福文化首都台南。国内外拢总600个人参加，展出800件作品，替台湾留下珍贵的文化资产。其实这拢足侪大师呢，伫这个艺术生命这么长的当中，伊想要甲台湾讲什么话，伊伫这摆拢有表现出来，真有信心讲咱台湾会愈来愈好。这阵这作品伫咧台湾文学馆、甲台南艺术馆地做展出，会连续展到8月底。主办单位透过展览，要互大家重新思考咱参这块土地情感的连结，甲重新看台湾的起点。记者李上台南采访报道。伫咧家己溪口有一条细条巷仔，弯弯弯弯，就好亲像一条迷宫共款。其实这条古早巷仔是在地秘密通道，因过囡仔人若要去读册，拢会行这条小路，是真侪在地人成长过程当中的基地。所以在地团体葫芦hen就邀请表演团体，利用这条巷仔的特色来设计表演，共同呈现出地方的基地。对着表演者的脚步，民众今日去巷仔内准备要看表演。有人伫柑仔店内底讲故事，嘛有人伫水济边仔咧跳舞。在地传流讲，这条巷仔较早是囡仔要去学校读册的小路，所以是真侪在地人成长的基地。咱这条134巷，这是古早的这通道，咱那个号做秘密通道。你啊，差那要遐摕物件要创啥要出来，唔真好出来啦，较歹走啦。算讲地方的一个特殊的一个所在就对啊。对啦，对啦，对啦。嘉义县溪口乡在地文化团队邀请外县市的艺术表演者，利用巷仔内店家或者是无人住的厝，设计甲在地有关系的主题来做表演，希望透过这演出，让大家更较认捌溪口。会当透过艺术的表演，互咱溪口遮更较侪人熟悉咱溪口吼啊，会知影讲溪口较早有啥物物产啊吼故事啊透过新的艺术的表演的方式来甲即个物件带互咱做者溪口的乡亲。本来无啥人啊，囡仔少啊，是吧？有啊，小朋友来啊，都大家来看，变较侪，算较闹热啦。主办单位讲，表演团体伫规划主题进前，拢有先来溪口做过调查甲行读。伫这条弯弯弯弯的巷仔内底，透过各种无共形式的表演，唔但展现因这段时间对溪口的感受，嘛希望替溪口带来新的文化体验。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国宝级的庙师彩绘大师潘岳雄，伫咧全台各地真侪庙宇拢会当看到伊的作品。高雄文化局中今年就邀请潘岳雄大师来教囡仔学门神的技巧，而且佮结合陪教戏的社团来演出门神的故事，互囡仔会当更加了解传统的艺术甲文化。国宝级的彩绘大师潘岳雄摕笔甲尺豆豆画出花师，文化局中今年的艺文课程邀请潘岳雄向学生小解台湾庙宇的门神文化。潘老师画门神果，互囡仔发挥创意，画出家己心目中的门神。我着画，我常常去看野球的 logo。这届学校特别把门神故事用陪教戏演出来。这出戏是为斩龙王的故事改编的，学生佮加一寡趣味的台词。大概观众是看甲笑嗨嗨。陪教戏的翁仔是因利用疫情期间假班回收再利用做的。因为我家己对陪教戏这物件介有兴趣。画是画啦，哪会当当是佮如何啊？学校拄好有这个梅子老师出来皮影戏，我就想讲，敢会使用这种方向来甲发展皮影戏安尼。潘岳雄老师今年已经81岁啊，是台南彩绘师世家第3代，伊画门神超过40年。
画过的描诗是为台湾头到台湾尾，上无有700多斤。老师表示讲，画纹身上困难的就是目睭甲喙手爱画甲出神。最困难就是迄个目睭啦，迄个面啦，甲喙手，这部分要画较歹画尔啦。剩下拢无啥物啦。尾啊，潘老师画火狮送互文府国中，因为火狮是做赢万年贵的传统，学校毋望传统的纹身艺术会当流传，也互学生通了解纹身的水是属于台湾的艺术。记者张义辉、邱兆勇高雄报道。天气玻璃在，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24度至29度，中部地区23度至29度，南部地区24度至31度，东部地区24度至29度。一个外岛地区21度至27度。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丁雅纯，咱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再会。一支手机啊，一台相机，对台湾头到台湾尾，公民记者行大社区，用因的观点记录砖头，也是城市各角市发生的故事。